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天天没事干的老张。看一下我这后面在干什么？其实不是在搞维修，应该是在搞破坏。然后我们把下面的轮子给去掉，看一下，给弄到这里了，就这里。具体我们要把轮子弄下来干嘛？因为我们的滚轮焊好了，要给它拉回来。如果你用大车装车给它拉过来的话，太高了，用大车装的话太高了。然后你把它给放倒的话，太宽了啊，4米多宽。我们这边的路总共5米宽，如果这样给它弄回来的话，我们的路差不多要被全部都给占完了。然后对面过来车的话，就过不去了啊，肯定会大堵车。所以我们给那个滚轮装上轮子，装上4个轮子，没有其他轮子，就把这个给弄过去，弄过去。然后我们还借了别人一个轮子，大家看一下那个轮子是什么样子。现在在面包车上面了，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看一下，就是这一个轮子，这边有2个，然后这边套一个套，给它弄上去，用它拉。这个是别人的窄果机上面的，然后我们借了一下，弄好以后再还给他。现在已经中午了，我们到家里面吃点饭，吃完饭直接过去把它装车给，把它轮子给装上去，然后我们给弄回来，运费也省了。然后其他问题也全部解决了。看一下，就这个玩意儿焊了差不多有20天了。那里再把那个车轮子给加宽一下。焊好了，现在弄到家里。看一下我车后，然后用拖拉机把它给拉走。现在已经是5点半钟了，然后天也黑了，然后我们把它也弄到厂子里面了，然后我们明天再把它给安装到地方。所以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，再见。